Hello， 我是大嫂。这一期呢，我准备做一个防身好物推荐，因为现在天黑的比较早，所以大家基本上下班的时候就要开始走夜路了。那我之前呢也听说了我司女孩身上亲身发生的一个挺吓人的故事，就是她坐地铁的时候呢，遇到一个特别猥琐的人，一直在她后面闻她的头发，还朝她耳朵吹气儿。当时她就匆匆的下了地铁，结果回头发现那个人竟然一直在后面尾随她，直到她上了电梯，发现那个人还在冲她的方向走，她自己就慌乱之中逃走了吧。但这个故事真的给了我很大的警示，所以也是想说通过这个视频能够推荐给大家更多的防身好物和一些很实用的 app， 这样保证大家提升自我保护意识的同时呢，也可以防患于未然。第一个呢，我觉得是一个很实用的小物，叫做帕帕，它也是一个智能防身警报器。首先它第一个用法非常简单，就是你只要是直接在遇到危险的时候把它一把，如果你想让它停止的话，直接把这个电源插上就可以了。其实这样的一个效果呢，虽然不能够真实的帮助你去击退坏人，但至少可以起到震慑的作用，给自己一些时间去逃生和求救。那另外呢，像这个智能防身警报器，它还可以连接手机的 app， 叫做帕帕，就是这样的一个 app。你点开之后呢，它其实可以显示你和你紧急联系人的实时位置。在你发送求救信号之后呢，自动发出这个警报的同时，也会开始进行录音，这样你所在的这个位置信息，还有你现场的一些情况，就可以比较实时的直接同步给你的紧急联系人。它带一个挂环，你只要把它挂在包上或者随身装在包里面都是 OK 的。接下来就是这个阻门警报器，这个呢其实是来自于我们视频部一个非常有安全意识的女生推荐的，因为她之前经历过一件事情，就是在半夜突然有人转动他们家的门把手推门，就不管是认错门啊，还是真的是有所不轨，总之让人觉得真的很恐惧，特别是一个女生在家的时候，遇到这种情况肯定是吓疯了，你也不知道是该报警还是该呼救。这个阻门警报器呢，它其实就是直接当做一个门阻抵在门上，当推门的力气越大的时候，它就越容易去触发这个按压的开关。那这个它平时是电池使用的，出差啊什么的你要带着的话，上飞机之类，坐地铁都没有问题。而且它的声量呢，你看也是这样可以分3档调节的，不同的这个声响，有开关键。而且我跟你说，当这个门阻被启动了之后呢，它的响声有120分贝，这个效果就完全是在走廊里放鞭炮的效果。我先给你们演示一下这个声音啊，如果你在看这个视频的话，请你调小音量，千万不要吓到你关上视频，我就变成那个坏人了。就如果你把它这样插在门缝底下的时候，当推门慢慢Hello, it's me。我觉得啊，有谁要干这种坏事儿，听到这个声音，真的这辈子都过不好了。其实很多人在了解防身好物的时候，都会知道你要随身带着这个防狼锤或者是手电之类的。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2合1功能的手电，它有一个这样常亮的功能。另外呢，你也可以把它再按一下，你看它就会变成这样的闪的。这种就比较适合如果你在那种深山里面啊，或者是人迹特别少的地方，在天空上或者往远处发射光线去求救。另外呢，它还有一个防狼锤，这个防狼锤我觉得它是认认真真的在给自己防身的这样的一个设置，这个非常的尖锐，所以说就是希望大家都不会用到，但是有这样一个小东西在身上呢，你总是会安心一些。而且它是用的这个旋转的模式，你平时可以把它这样完整的收进去，所以放在包里面也不用怕扎伤自己之类的。而且我觉得这个东西吧，它还是有一定的重量的，所以你拿它来临时砸一下坏人，敲一下吓一下，好像也可以。坏人不准靠过来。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然后跟这种安全锤的作用差不多呢，就是我找到了一个这个叫做多功能战术笔。这个笔呢，它的重量其实和一支稍微有一点分量的钢笔差不多，但是功能真的非常齐全。首先呢，它这个笔尾的位置带一个小手电，这个手电的亮度不是特别高，但是你拿它来临时找一些东西，或者是说距离特别近的时候这样晃一下对手的话，还是有一定的作用的吧。另外它中间有几节是这样转着打开就可以了。这就是一个实用的笔，拿它来写字呀、签字呀什么的都可以。另外它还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小刀，
同时呢，它也兼具一些防身功能，比如说像这个钨钢头，你可以用来击碎玻璃。虽然放在包里面其实就是一个普通钢笔的重量，但是真的需要到它的时候，功能性还是蛮强的。口腔喷雾，我相信各位精致女孩应该都会随身带，然后我建议你可以带一瓶这种薄荷味的比较猛的，因为呢，它除了可以让我们的口气保持清新之外呢，你还可以拿它来对准坏人的眼睛当防狼喷雾，喷。如果大家临时，比如说在地铁上啊，或者在路上受到骚扰的话，其实这个也是比较好，直接掏出来，快速的给对方一个警示作用，让他知道你也不是好惹的。但是记住，喷完了之后比较容易激怒对方，所以你要能跑就赶紧快点跑。总之呢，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遇到事情千万要冷静，不要慌，而且呢，不到万不得已的情况，千万不要轻易肉搏，因为你的勇气和你的能力经常不是成正比的。如果是你直接上身肉搏或者使用这些道具的话，有可能没有伤到对方，反而让对方抢过去当做武器伤害到你。下面呢，我再给大家推荐一些 app， 这些 app 呢主要是用于你没有带防身的东西，或者是你现在的处境并不方便于逃生的情况下，向别人求助或者是帮自己脱身来用的。第一个呢，就是叫做模拟来电，这个其实除了防身之外，很重要的一个作用就是当你跟不想聊的人见面，然后发现对方非常能聊，你脱不开身，或者是你有一些什么情况想回避一下的时候，你就可以用它选择这个开始模拟来电。对，你看到没有？你就可以设置这个名字，然后去接电话，假如自己接电话，喂，走开，也可以趁机就直接走了。哇，我觉得现在的人真的是为了这个社交礼仪用尽心思，机关算尽。之前呢，我们看新闻，大家应该也都知道，有一些民宿或者酒店当中被查出来有隐藏摄像头，所以我现在身边的很多朋友去酒店或者是在非自己家住宿的时候，都会养成习惯去检测一下这个有没有针孔摄像头或隐藏摄像头。那他们通常用的方法呢，就是拿手电去照，看一下有没有反光体，或者拉上窗帘呢，拿手机的 app 检测红外电光。但是我最近找到了2个软件，我觉得这个方法更快速也更有效，一个叫做360手机卫士，一个叫做探眼。看我们把这个 app 打开之后呢，它就会自动显示一个当前你的手机连接的 WiFi， 开始检测之后呢，它就会开始在你这个 WiFi 的范围里面去扫描，看看有没有可疑的设备跟你连接同一个 WiFi。如果是呢，你的 WiFi 检测出来发现还连接了除了你的手机、电脑之外的一些不明设备，那可能就说明这个房间有安装什么东西。建议大家就养成习惯，进酒店或者是民宿之前呢，先拿这个软件去搜寻一下，至少是我们防患于未然，自己心里面也住个踏实。另外呢，就是我们平时用的打车软件，特别是像滴滴在整改之后呢，加入了一个安全中心的设置，你可以在这个 app 里面去设置你自己的紧急联系人，每次在你打车行程生成的时候呢，它就会自动发送给你的紧急联系人你的所在的位置，还有你要去的地方。我跟你们讲，我自从设置了这个紧急联系人之后呢，我就忘记了这件事情。然后我经常跟杨老师打电话，我就说，哎，怎么样啊，工作忙完了之类的。他说好呀，那你乖乖去吃火锅吧。然后我就说你怎么回事？你怎么监控我？他说你设置的目的地是什么火锅店啊？我根本不用监控你，我就知道你去哪里。我太难了。还有一个我觉得非常非常实用的 app 呢，叫做公安110。你点开之后呢，发现它有一个这样的报警的模式。我们先点一下模拟报警，看一下效果。我选的是模拟报警吧，吓死我了，我特别怕不小心真的报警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你点开这个界面之后呢，你直接就可以跟警员视频通话了。另外呢，下面有很多这样的小图标，你可以发送你的实时位置，去打字沟通你的信息，发送图片。而且像这个 app 呢，对于那些处于特殊情况下的受害者，比如说家暴或者是一些无法逃脱的残障人士，也都是有很好的效果的。这个公安110 app 呢，是公安机关授权建立的官方 app， 所以是非常可靠的。我觉得视频报警非常好的一个设置呢，是在于当你打开视频之后，它是自动消声的。反正当我知道这个 app 之后呢，我就想到在《少年的你》里面陈念躲在垃圾桶的时候，真的非常非常需要这个 app 去帮他报警，因为也不会发出声音，不会惊扰到那个在找他的人。说起报警呢，其实很多人的概念可能还是在打电话。那像我介绍了这个 app 之后呢，还有一个短信报警的方式，其实也是非常适合你在那种不方便发出声音的情况下去快速求助的。短信报警的这个号码大家一定要记住，就是12110。另外呢，就是一定要记住自己的区号，比如说像北京的是010，我就把我的求助信息和地点发送到12110，后面再加上010这3个数字，发送到这个号码之后呢，你就可以静静的等待救援了。
虽然今天分享了这么多防身用的东西，但是我真的不希望任何一个人会在有一天拉响警报器，或者是真的遇到这种情况，还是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恶人退散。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记得点赞。我也非常希望你们能够把这个视频分享给自己的亲朋好友，让大家都有这个安全意识。如果是你自己有什么防身的好方法，或者是亲身经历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话呢，也可以在评论里面码起来，我会一条一条认真看的。好啦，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拜拜。